男人把树上的蘑菇当做架子鼓，还能做猩猩的继父，让母猩猩对他爱不释手，就连老虎的猎物都能成为他的早餐。河马夫妇在水里谈恋爱，他却在一旁充当电灯泡，好像在看免费的爱情电影。被鳄鱼发现后，丝毫没有觉得尴尬，反而将鳄鱼一顿胖揍，摁在水里，直到把它淹死。鳄鱼到死都没想明白，自己躲过了生物大灭绝，也躲过了贝爷的嘴，为什么会被一个傻子给淹死呢？看到小鹌鹑的妈妈不在家，他直接充当爸爸的角色，用酝酿了2分钟的口水喂饱小鹌鹑。你笑铁柱太疯癫，他却笑你看不穿。原来铁柱是一名宠物侦探，专门负责帮人寻找失踪的宠物，却在营救小浣熊的过程中，因为小浣熊涂抹了小浣熊身体乳，手上太滑，一不小心掉了下去。铁柱痛心疾首，决定放弃事业，遁入空门，从此与世隔绝。尽管如此，他身边还伴随着各种小动物，就连蝴蝶也围绕在身侧。这天，大强突然造访。